修复老的保时捷911，除了最牛掰的 C2 之外呢，同样来自美利国的 Gunther Works。他们以993时代的911为基础，并且借鉴了那个年代的 GT2 的设计，综合现代的技术。外观方面呢，除了车架，其他部件车身钣金全部采用碳纤维，车身呢更是加宽了30毫米。动力方面则是坚持当时直列6缸风冷，在这个基础上打造出 4.0 升水平对置的自然吸气引擎，压榨出400匹最大马力，并且坚定地搭配6速手动变速箱，也就是我们广大网友表示过时的东西。Gunther 表示呢，他们只会打造25辆911，售价呢也是60万美金起。同学们，你们心动了吗？